我万丹已经骨力，自我出世到今都无自来水啊啦。人讲我上落伍的乡啊。啊，你就是经常要消毒，要通水沟，要消毒，要通水沟，都是要麻烦那个东港镇公所那个清洁队他们来处理啊。下水道的乡镇哦，也没有几个啦。蚊虫啊，蚊虫是比较多啦。排水系统哦，都会被那油垢有没有阻塞住啊？有时候会闻到一些比较不好的味道，这样子啦。因为这么地下水袂假滴啦，这水都黄的啊，咱个过滤嘛是还阁黄的。这个石灰物件，伊有法度把这个作家的连喷头。卡愈高，当然是咱的人的体内，伊会卡愈高。但讲到这点，我该生气。真正，我真该为了这，我母该有啥啥。平常民生污水，每天所产生的污水，我们都是直接排入到自然的水体里面，那很容易导致河川的一个污染，然后也对我们生活一个周遭环境，然后造成不利的影响。因为像东港这边的话，它是靠海边，如果你有这些。污水这些的话，它家庭废水或者是浴室厕所这些水的话，你还是从你家水库排进去的。一个城市啊，它进步的象征哈，有一个很重要的基础建设，就是污水下水道建设。从潘县长上任，在屏东县整个自来水的一个新增的用户大概有8000多户，然后让这个城市的一个环境卫生能够得到一个保障。啊，我现在是在做东港污水工程第二标600管径的推进。那现在这个就是门井的位置，那两个圆筒那边就是我们过滤的地方。自来水普及率比较低的地方，用户的接管是全额补助，这个部分就由县政府来负担。管政府办这事，真正赞的啦！卖我欢喜，我的村民大家嘛太欢喜啊！我今仔去无装，我会稳健搞安全。那我们潘县长常常讲的，污水下水道这个工作是看不见的一个良心工程，我们现在来把这个污水下水道系统来做好。然后让我们的后代子孙能够有一个美好的一个环境卫生，让市民有安全的用水，这是县长一直关心的。